咱们空调能制冷不能制热，怎么开它？打开制热以后，我们四通阀呢上部是从压缩机出来的，直接到四通阀，会通过右边这根管呢直接到达我们内机。那么内机它是热的。如果打开以后，我们摸这根管它是凉的，那么就证明我们四通阀呢没有换相。那么四通阀没有换相怎么解决？我们可以给四通阀单独通220的电。如果它要是能用的话，那就是四通阀是好的，主板坏了。如果单独通220还是这样，那就直接更换四通阀。像我们冬天冷了以后，好多都是用空调制热的。海信空调97年就生产了第一台变频空调，性价比高，对流有毒，省电，而且还能放心。在国内品牌里数一数二的，在变频空调就这上面做得非常到位。那我们一般来说，冬天制热的时候买一台海信空调，对我们家庭来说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那我们打开空调以后，摸这2个管都是凉凉的，我们可以把电断了，然后这是我们四通阀，找到四通阀这个线圈，我们可以测试它的阻值，一般在2K 左右。我们把万用表掰到阻值档，然后找到我们的四通阀线圈，正常它的阻值是在2到4K， 现在是1.6，那么这是正常的。如果测量无穷大，直接更换线圈就可以了。如果我们测量它有阻值，而且还不行，可以直接把线圈换了，换了还不行，那就是四通阀卡了，直接更换四通阀就可以了。